说前头是现身，后头就是说正的，嗯，正的了什么呢？深入了法界了，方便了，能给众生，只要众生所需要的，嗯，都给众生开眼，眼那叫演说的意思啊，还是说法，说法，嗯，现法界身的无穷无尽的给一切种种类的众生说法，让一切众生悟得，悟得的本有的法性，这样悟得大方广吧，可以这样解散，嗯。如来名号等世间十方国度悉充满，一切方便无空过，调伏众生皆离垢。这解脱门叫什么呢？嗯，演说，嗯，骗一些国度，嗯，都是说佛的功德了，说佛的成就了，嗯。把佛的名号在一切世间让一切众生都能闻到，闻到了就能弃弱了，就能离苦得乐了，嗯，咱们天天念阿弥陀佛，也念释迦牟尼佛，在什么信者，信者啊，不信的不会念啊，感觉是很方便的，很自在的，没什么困难，就听到了释迦牟尼佛了，哪儿听到阿弥陀佛了，还有无穷无尽的佛名号，嗯，但是想得闻到一个佛名号的，你没有许氏的根基，没有许氏的因缘，闻到了时候，或者你当你最初闻到佛号的时候，你身体啊，它有种感觉的，嗯，有些那个感觉的兴奋的，那个每个汗毛都竖起来，嗯，是，每个毛孔都竖起来，那是特殊因缘的了。有的呀，没有这个因缘，嗯，他听到他没什么感觉的。不但没感觉，他还排斥的，嗯，是无量劫来所做的那呀，障碍他，善不能进，那太重的人，善不能进的，嗯，但是修善修成功了，那也不能进，他也会排斥的，嗯。一切如来的名号太多太多了，嗯嗯，骗一切世间的，嗯，在无论哪个国度里头都有诸佛的名号，这样说，嗯，都有佛坐道上说法的，嗯，都说了如来过去的历史，修行的历史，怎么修菩提行的，嗯，这个解脱门讲，一切微尘中悉现无边诸菩萨神通境界，这诸菩萨的神通境界，你证得这解脱门才有这个力量，嗯，这神通境界啊，一个是解脱门演说一切国度不可思议的差别名字，差别名字无尽无尽的，一个是说一切诸佛在这一佛尘中都实现很大的神通妙用，是神通力，嗯，说法，俺们只理解了佛现佛身说法，还不理解了尘说刹说呀，这华经叫尘说刹说，把一切的气世间全变成有事有情世间了，一切气世间都在说法，嗯，
像咱们说升到极乐世界去，遇见苗，苗也在说法；遇见树，树也在说法；遇见水，水也在说法，都在说法，说尘说、刹说，一切说。你要这样理解，你入了法界，要学能入环境，跟苗叫唤，风吹树叶子动，都在说法，无一的音声不在说法。所以那个闻了法了，你就得到自在了。得到自在就解脱了，就含的是意思，就解脱意思。说有副对子，我看庙里头有那么哪个寺院了，记不得了。但是这个对子我记得。你听到刮风的声音，听到下雨的声音，听到钟磬的声音，不是一切的声音，什么声音？声声自在，就是这个含义了。说一切都在演说，演说的佛法，说它叫自在啊。说风声、雨声、钟磬声，声声自在，就这个言。三相也如是啊，别把它当成植物看待，当成气世间看待，把它都作为正觉世间，说一成一切成。我刚才念的是一副段儿，它有上联，是三色随色烟霞色，色色皆空。因为含义就建在这空上，那么空的塞即佛色，这两句话呀，如果你把它汇到你咱们读心经时候，读心经时候，塞即是空，空即四色呀，有就是这个含义。那声也是空啊，空即是声啊，你可以运用到一切处。把这个道理懂了，运用一切处都是成就的，也都能成就。说这就是佛在一个微尘中的视线的大的神力，大的神力。前头的第一计算如来的名号等四间，也是佛的大神力。但是那也是名号，那前头是现身。说佛的一切微尘中，微尘多小啊，佛能把它转变为大千世界，这叫无边的神力了。每个微尘里都有佛在那道场里的演说法，演说法呢，都一切众生都能成佛。一切众生都记住佛像，演说的是甚深法，不是苦集灭道，都是华严法。还讲佛过去怎么修的，演他的历史。第三个偈颂，三世所有广大劫，佛念念中皆示现，彼住成化一切事。不思意志无不了，这个是一念中现三世，三世劫的成啊坏呀，那劫里在这个时间里头所包含的一切事物，三世是过去、现在、未来，三世还有三世。过去也有过去，现在未来，未来也有现在过去，重重无尽的了。经过的广大劫，劫呢说广，劫是劫波，十分，在印合时，印合十分，
不可计劫的这样。佛是念念中都在示现，有的示现八相成道，有的示现成佛，有的示现化动众生，什么都现，有的现植物，有的现动物，有的现水，现山河大地，无一不现，不是寡现正报身，一切都在现，在一念中就把这个无量劫的现出来了。无量劫就是一念，就是拿一念来收摄，要是放呢，疏开呢，一念变成无量劫，也入善，这都是普贤的境界。这是普贤菩萨所证得的，证得的。佛子纵怀广无限，欲供彻量住佛地，住佛法门无有边，能悉了之，甚为难呐。佛与这一些众会，所有一些聚会吧，众会聚会啊，咱说华严奇数九会吧，都得到解脱。一切菩萨根器不同，耐耗不同，他所示现的相呢不同，他们共同的来想，彻验佛地是什么境界，成了佛了是什么境界。他没成佛之前，预先说彻量佛的境界是什么样子。不论好多的菩萨，无限量的菩萨聚会在一起来测量的那个佛成佛的那个境界是什么样子，佛地是什么样子，测量不出来。佛所说的法门，佛所记住的法门是无有边的呀，能够了到这佛法，知道佛法，不是说全部了到，能够达到佛所说法的含义部分的都不容易。要想把它全部都知道啊，能悉了之啊，那太难了，不可能。但是普贤菩萨证到了，这都是普贤菩萨境界啊。咱们现在所讲都是普贤的境界，这是普贤菩萨所证的十种解脱门，就讲这种解脱门。这一个偈颂是一个解脱门，那这个偈颂是四相的菩萨的根海各自境界，就是诸佛子的。先想来测量佛地的不可能，诸佛所有的法门无穷无尽无边的，说我全部能了之啊，很难。佛入虚空无分别，等真法界无所依，化现周行没不自啊，悉作道场成正觉。这个偈颂说以神通力化现种种身，遍于法界。化现种种身，那就不一定化现什么身了，不是菩萨身了，也是四现众生身，也是西山地狱，也是数现恶鬼。只要众生见着得宜的，
菩萨都示现，都化现，所以说以神通力化现种种身，做什么？利益众生，说法利众生的。当代佛门起诉孟参老和尚，1915年7月13日，生于今吉林省白城地区。1931年，在北京房山县兜率寺出家，一生学通显密，教通八宗，畅讲华严，力弘地藏，虽蒙雷泄之灾33载，弘法心志未曾稍歇。于2017年11月27日，在大陆五台山安享世纪，享受103岁。感恩孟参老和尚一生演说大乘，少龙佛种，缅怀风范，祈愿老和尚早日趁愿再来，慈悯度众，利乐有情。认识生命电视台，生命基金会。生命电视台，两个节目制作中心，宜兰、高雄。台湾生命电视台是慈悲置业法务整合的大平台，自2004年元月开播以来，获得各方大德信众的热烈回响，至今即将届满20年。目前播出的节目有善知识法语、长老法语、大乘讲座、生命讲座、弘法行脚、菩提系列、佛寺巡礼、素食推广、佛心花海以及佛教卡通等各式的弘法教化节目。2020年，有鉴于现代人每日使用手机的时间高达6到8小时，许多人一天中有超过1/4的时间都被手机占据，收播习惯由电视转为手机、平板。为了因应这样人手一机的崭新收播阅听习惯，生命电视台播放平台专为网络播放，手机随时可以接受佛法的熏习和引导，但全省 MOD 以及部分第四台仍可观看，配合老菩萨看电视大荧幕的习惯。生命电视台成立至今即将届满20周年，陪伴广大信众共同学习佛法，期盼诸位护法大德居士菩萨们抱着修持的长远心，不退转心，继续和生命电视台一起携手，将弘扬佛法的使命传承下去。杨祭祖杨孝道，万幸祖先普回向，祈愿长辈福久久，众等礼拜金刚忏。10月14日，农历9月9日上午9点开始，恭请广护法师领众献上礼拜金刚宝忏。电话0398993190398993190398986，0398986866，宜兰大悲观音道场。生命文化基金会自成立以来，秉持着广传佛陀三乘法的精神，致力于佛法的推广与传播，不断地制作多元的佛法节目，透过 MOD 及网络影像平台传递佛陀的教法，散播如来悲智的法音，以滋养社会大众的心灵与觉性，并增进各语系佛教之间的互动及学习，愿使正法常驻人间。佛所行赞中说，佛说一切师，法师为最圣，人思行才师，行法师者难。
敬请各界大德发心护持电视弘法基金，一同成就广传佛陀三乘法的慈悲大愿，以让更多人能够得闻佛法，一起走向菩提之路。感恩您的共襄盛举，您的发心护持必定功不唐捐，聚沙成塔，福慧圆满。户名财团法人生命传播文化置业基金会，台湾邮政划拨账号19965232，19965232，银行网络转账，银行代号005土地银行，转账账号012-001-197-388，012-001-197-388。转账后，请将个人账号后五码、收据开立姓名、联络电话、地址传真至总管理处03989-8787，或 email liftv.net@msa.hinet.net。服务电话03989-9319，03989-9319。
护生功德殊胜行，无边胜福皆回向，普愿成溺诸众生，速往无量光佛刹，十方三世一切佛，一切菩萨摩诃萨，摩诃般若波罗蜜。吃素的心是快乐的，护身的心是感动的，念佛的心是平静的，护持的心是感恩的。生命电视与您心心相惜。